有粉丝说，你能不能给我们测试个香辣鲫鱼尾，能不能测出9价？我必须给你安排。吃之前咱先测一下自己啊。请抽气。好，马上开始，马上开始测试啊。开始了啊！请抽气。爱饮酒，下水配合。你们还想看我测什么？打在评论区分享一波，下期更精彩，没毛病。